图片来自网路，与本文无关。我出生在一个偏远的农村，父亲去世的早，因为家里的条件也不怎么好，再加上我学习也不是很好，所以我初中毕业就出来打工赚钱了。在外打工多年，我凭借自己的辛苦劳动也赚了不少钱。有钱后，我把家里的房子翻修了一些。阿德福蒂斯门茨仪是为了母亲的生活能好一些，而是为了我将来娶媳妇用。家里房子盖好后没多久，母亲就得了一场大病，而我这么多年存的钱都给母亲治病花光了。就因为母亲生病，没有人再愿意嫁给我，而我直到28岁的时候才遇到了现在的妻子。图片来自网路，与本文无关。妻子家的条件也不是很好，她现在跟随住奶奶一起生活。她之所以嫁给我还不要彩礼，就是因为我答应了接她奶奶给我们一起生活。结婚后，我跟母亲和妻子还有她奶奶一起生活。自从我们结婚后，我跟妻子一直都在外面打工赚钱，而母亲则在家里照顾妻子的奶奶。其实母亲也就是每天给妻子的奶奶做做饭什么的。阿德福蒂斯门茨就这样，我们过了3年多，因为我跟妻子的努力，家里的生活条件也好了起来。可妻子的奶奶因为年龄大了离开了我们。因为奶奶的离去让妻子非常的伤心，看到妻子我心疼她，于是我就叫妻子辞掉工作，在家休息照顾孩子。图片来自网路，与本文无关。从此以后，妻子就再没有出去工作，妻子每天在家照顾母亲跟儿子。为了能多赚钱，我选择了去外地打工赚。一次母亲生病住进了医院，当我得知消息后马上就赶了回来。没想到的时候，到家后我看到母亲的银行卡竟然在妻子手里。我知道母亲的这些钱是她打算给自己临终准备的，我越想越生气，于是我就打了妻子一耳光。阿德福蒂斯门茨随后妻子哭住跑出了病房，母亲看到此状况马上询问我到底是怎么回事，我就把事情告诉了母亲。随后母亲告诉我，这张银行卡是她给儿媳的，因为我妻子这段时间照顾她照顾得非常的好，看到儿媳舍不得吃穿，母亲才把银行卡给她的。因为母亲相信这么好的儿媳一定会好好赡养她的。听到母亲的话后，我觉得很羞愧。